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00后厦门领队的带队日常。今天接待的是从台湾来的王先生一家人，看看我们是如何玩5天都不累的。出发去接机了，给大家带了见面礼，厦门的特色糕点，路上给你们说清楚厦门的气候、温度和注意事项。到酒店后带他们去吃厦门特色小吃，咱们不坐大巴车，我全程开舒适的商务车，提前准备了相机，看到了好看的风景，随时给你们拍照记录。我带队可不是吃盒饭，带你去吃海鲜大餐、姜母鸭、沙茶里脊肉等特色美食。我们不住小旅馆，安排都是星级酒店，进景区不用担心排队，我提前预约好了门票，放心的唱完鼓浪屿，逛了植物园，丁达尔效应拍照了，日出日落看了，最美海上地铁坐了，云水谣、南靖土楼都去了，也坐上帆船出海了，还带他们体验了赶海。如果你也打算来厦门，点击下方 Messenger 和我取得联系哦。